这个部分主要是解决什么？设计表单哈，其实也就是把 Excel 当成是资料库来存取资料。哦，哎，其实基本上哦 ，Excel 能做的事情还蛮多的，你就可以把它当资料库来用。那前端的输入界面呢，就是这个东西叫表单，而且呢，你还不是只能增加一个表单，你可以增加很多表单，然后你可以做得很复杂，互相串来串去哈，都是没有问题的。哦，现在目前很多公司呢，也利用这个方式，在做一些自动化输入的动作，哦，还蛮方便。主要是因为以前哈，有一些公司买一些套装软体，发现很难用，完全不符合他们的工作流程，所以怎么办呢？干脆自己针对自己东西来写，好，所以他慢慢就在这方面发展，蛮多这样的应用。那接下来的话，如果说我希望哦，表单做完之后，那我希望怎么样把这个表单给启动起来？哎，启动，那你要怎么启动啊？最简单的方法，上面有个执行嘛，按下这个执行，它就跳出来了，好。不过问题来了，你将来如果要给别人使用的话，你总不可能说请你到那个 Visual Basic 里面找到那个次第嘛，叫他启动，对不对啊？如果没有学过 Visual Basic， 他连那个什么了，连个开发员都没有，他怎么打开？所以基本上我们要把它启动的话有几个方法。一，我希望在哪里呢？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叫启动表单的按钮，按下它就帮我把那个表单给启动起来。可是呢，我如果要有按钮，我先必须要写一个什么，写一个 sub 嘛，所以呢，你可以在怎么样，在我们的 Visual Basic 里面module 插入一个什么呢，程序名称呢叫做启动表单，好，这边的话我就输入一个名称叫启动表单。那第一个的话呢，把这个启动表单名称打上去，按确定。第二个的话呢，接下来我在里面打一行程式就可以了，因为呢这个表单名称叫 home。我特别注意你这个名称一定要叫 home 如果你刚刚没改那什么 user phone one 的话，那你可能就启动不了。打一个什么呢 ？home.show 就可以了。哎，这样就 OK 了。home.show 意思说帮我把那个表单呢给呼叫出来。好，打完之后的话呢，请你在这边，我把这个按钮复制一下，再贴一个按钮在这边。然后呢，这个按钮呢，把它改成按右键，指定句型的时候呢，找到启动表单，然后并且把这个启动表单的名称呢也给改掉，改成启动表单。好，这个时候的话呢，按下它就启动了。OK， 好，第一个应该没有问题吧？按钮里面就是一行程式 home.show， 所以你只要在你的模组里面插入一个程序，程序名称呢我们叫做启动单，里面只要是一行字，就是 home 就是它点 show， 哎，它就可以显示出来了。好，这个是第一个启动表单。好，所以我们设计好表单，然后也知道怎么样把它启动啊。再来的话，当然就是撰写上面的程式，但你现在按它不会 work， 因为里面没东西。好，另外不过启动表单也有同学说老师，可是我们一般的前端的那个输入人员，他们其实常常会遇到什么呢？明明按钮在那里，他就是找不到，他就是不按，他就是，所以有没有什么方式呢？可以让我就是当这个 Excel 打开的时候，那就自动把那个 home.show 执行，意思就怎么样，把表单直接跳出来，就是直接就跳在中间，那他就没有道理不知道了吧？好，如果不知道，叫他关掉重开也可以。所以如果说呢，将来我希望home.show 并不是在按按钮，而是什么呢？而是当我启动表单的时候，特别要启动表单，特别说启动应该是启动 Excel。如果你希望呢把这个 Excel 启动的时候呢，顺便打开的话，请你找到在我们专案里面呢会有个物件叫做 this workbook， 这个意思指的就是我这一个Excel 的物件，指的就 Excel 本身的哈，那你把它点两下打开，里面的话呢，请你在一般的地方呢找到 Workbook， 指的就是这个工作簿，那它就会触发一个事件叫 Open 啊，所以前面是我们这个工作簿，当这个工作簿呢它发生了一个事件，什么事件呢？就是当它被 Open 打开的时候，意思就是说当 Excel 开启的时候，那请问一下你要做什么呢？你就在这边打一个 home.show OK， 这样就 OK 了。好，那你接下来就可以把它关闭，
然后呢，这个也我也把它关闭，并且储存。那我们来试一下哈，如果关闭再打开的话，这个时候呢，看有你会发现马上跳出来，或这个可能要关闭，它就自动启动了，有没有？当然如果关闭哈，它如果关闭，当然你下次要启动也可以从这边按钮启动。所以第二个步骤哈，就是如何让表单启动，哎 ，home 点秀就可以了。第三，将来我们还要再增加什么一个功能，按下新增可以帮我做完我刚刚讲的那几个动作，包含什么把填的资料全部写到我们的这个第七列的最下面一列、帮我填进去，并且呢自动在产生什么平均成绩合格不合格 ABCD、然后呢并且把资料删掉游标放回到第一个文字方块里面，这样子 cycle 不就是可以很方便做输入动作？不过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部分还没有牵涉到一个叫防呆的机制，所以第一个先把正常情况下的程式写完，第二个呢再去防止可能使用者会做错的一些问题，那你就把它加一些逻辑判断。那这样的话呢，以后呢使用者就比较不会发生错误了，就按照你要的结果去做哈。所以请各位呢先试着把那个第二个步骤，就是home 点秀部分先做出来，启动表单 home 点秀。另外的话呢就是随工作簿启动OK。那今天时间应该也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先试一下了，先可以把它跳出来。那下个礼拜呢再针对其他程式部分做说明。那再来后面有两题啦，综合练习有两题我想综合练习第一题第二题回去的话可以当成各位的算练习的作业啦回去的话呢可以先了解一下。那下一次我们会针对这两题再做延伸性的说明试试看。